各位，上一次啊找这个房子找的是有点不合适，那个1900的最终证明是没法住，因为他给的这个图片虽然是真的，但是图片呢是3年之前的图片，这3年间变化太大了，因为有新的房客住，把里面搞得一塌糊涂。那这个还不是关键，你还能自个儿打扫，关键是外边的这个配套设施周边环境太差了。所以后来我决定呢还是在我之前住的附近找，只不过要找大一点，当然房租肯定是要略贵一点啊，但是咱们呢也不是买房子，房租再贵又能贵到哪里去呢？还是要考虑到这个生活啊，还有录节目的方便。所以现在找好之后啊，我带各位去看一看。昨天呢做了一个全面的大扫除，今天啊去看看怎么这个布置啊各方面的，因为月底之前也要给搬完嘛，所以我再去研究一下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房子的整体布局啊，应该说比之前大了不少，是吧？那这一块呢就是厨房这个车油烟机不怎么样，因为我平时做饭还是比较多的，所以这个抽油烟机虽然不算满意，但是也可以用吧。然后这一块都已经打扫过了，很干净。昨天呢我把这个菜间给搬过来了，还搬来了一部分的游戏啊，这还有一箱啊，真是太夸张了。然后这一块啊大家看是一厕所，这没什么好看的，也做了干湿分离，好像在看房似的，是吧？但是这个比较有意思的是什么呢？这儿有一间这个合适，就是可以铺上榻榻米之后啊，或者铺上垫子之后可以喝茶什么的。但是呢我没想好怎么利用它，因为我本人呢非常，本来我又胖嘛，再加上我也不是没有这个什么上炕的习惯，所以让我这个盘腿坐久了，哎呀命都丢了，所以没想好这一块怎么用，也可能干脆就把它铺上垫子之后就在这儿睡觉算了。然后这边是厅这一块啊，可惜我没有电视机，要有一大电视能坐在这儿打游戏倒是挺好。然后这边橱柜没什么可说的，这边是一卧室，这个主卧室啊有趣了啊，大家看这个床板被拆下来了，是什么呢？因为房东上一任房东啊，这个房客和房东交接的时候他没说，后来我们去昨天打扫的时候才发现这个床其实已经坏了，甚至拿铁丝给绑了一下就糊弄，所以这肯定是没法住啊，所以房东可能还得给换张床。但总之这一块就是到时候做主卧室用嘛，还算是挺大挺通透的。那这一间小房间有一张床，这张床我马上要把它拆掉，就准备拿这间小房间来做节目啦。这一面墙大家看啊，可以放柜子做游戏的展示，然后两边这一边这一边加上这个补光灯，然后这一块放一张桌，就是菜间啊什么放在这儿，这一边呢看看到时候再怎么安排吧，反正差不多就是准备用这间小房间作为主力的，虽然是比较小，但是你只要布置得当啊，各个角度去拍的时候也能够OK， 起码来说不会受干扰，包括在厅里的时候如果有需要录，包括在合适有需要录的时候呢也都可以录，是吧？所以整体来说我觉得还 OK。 那好吧，那接下来啊就好好的来在这个搬家啦。那今天明天搬一下，估计后天咱们就能够在新的房间里录节目了，看看明天要不然在这个搬完之前，在这个在以前的那个房里面再录一集吧，作为最后一集也是可以。总之啊，谢谢各位，那咱们下次再见。